一个同志們，咱們接下來看的是逆代工坊推出的虎王啊，也就是一款這個原型來自於 B3 老虎的這麼一個拼裝模型啊。定位方面走的是一個小比例的拼裝模型啊，擬定應該是要對標144系列，但實際上大小的話拿出 RG 的白狼扎古進行對比，不難看出啊，對比標準的144系列扎古來說呢，大的不是一點啊。也算是國模的一個老傳統了。在版件方面，名稱這塊呢是有做鏤空的，然後呢，整一個外甲的呈現上面是一個偏消光的一個質感，然後還有一版是軟膠的零件啊，用在動力管啊，還有這個子彈鏈方面啊。可惜這個藍色子彈鏈還是比較奇怪啊。淺藍色方面的發色啊，還是比較清爽的，跟這個 B3 老虎對比起來還是比較接近的。雖然是小比例啊，在板件的刻畫呀，還有這個精緻程度方面做的還是可以啊，還有一些內構方面的處理做的，個人感覺還行啊。就是在這個有一個肩膀的零件是給噴成了藍色，不然的話是黑色的。確實是黑色鏤空這兒看着就會比較奇怪一點。雖然是藍色呢，我也覺得不是說不如就是平的好看一點。雖然是一款小比例模型啊，但是整個骨架的完成度我感覺還是比較高的啊。其中表現最好的肯定是小腿部分啊，這塊內構可以看到還是除了說細節刻畫以外，還是有一定層次感的。然後胳膊這兒能看到啊，可以理解為這個骨架是做成了這個淺藍色的，能看到對比另一邊的話，還是整一個外邊都是做了一定包覆的。包括胸口部分呢，也是有骨架的啊，但是我就只給拼上了。能看到不但有骨架，還是有一些駕駛艙的這個刻畫細節的。整一個內構塞的都比較滿啊，雖然是一個小比例的模型，但是重量呢，帶上裝備已經來到了接近100克了。作為對比，這個合金關節的拼裝版 M2 命運，主體帶上手持武器呢，重量也是差不多的。這款虎王呢，造型方面走的還是一個比較標準的國產魔改風的一個路線啊。拿出我手頭兩個比較標準化的萬代的1:100的老虎進行造型方面的對比，像胸口啊、動力管、肩膀的這個大彎角這些比較特徵性的老虎的造型還是沒有去更改了，還一些整一個配色方案，該藍的是藍，該黃的是黃，該黑的是黑，基本上沒有什麼太大的變化，無非是這次是加入了一些其他的深藍色的點綴，比如說在這個大腿以及小臂這塊。像經典造型上做出一些不同詮釋的，就是在這個頭部兩側的動力管向上揚起的這一段設計呢，是給改成了平着的。然後在整個小腿啊，還有這個腳底板的造型和整個設計邏輯上面呢，都是進行了一些大面積的改造。相比較來說，像胸口啊、肩膀這些添加點綴的，就感覺改造的不算特別的多了。這套造型大家感覺怎麼樣呢？好，接下來簡單的來看一下可動啊。按照慣例，眼睛呢有一段的可動啊，需要把這個頭頂給掀開。眼睛轉動呢還是比較緊的。整一個可動方面呢，簡單來說呢，能看得出來，並不是那些普通的戰鬥場改革外甲那種設計啊。可動方面還是做了一些自己的想法在裡邊了。比較可惜的是說，這個肘部關節啊，還有說膝部關節呢，都是大概只有90度的可動啊。但不同的是，胳膊肘是單關節。然後膝蓋那邊呢是雙關節的可動，給大家展示一下這個膝蓋不裝外甲的時候聯動的一個效果啊。但是裝上外甲之後，這可動就只有90度了。小腿兩側的抱甲呢，算是本款產品的一大亮點了吧。之前說是能給按開啊，但是其實我個人體驗的話，我還倒是比較推薦還是把老師給掰開會好一點。這麼設計的代價呢，其實就是從後邊看的話，縫隙呢會稍微大一些。然後其他配件的話，還有一些是外甲的替換裝備啊，比如說一個機型的肩膀的角，還有這個加了一些細節的腦袋殼。這兩個替換外觀件呢，我都不是說特別的喜歡。然後還有水貼一張啊，我這個沒有貼。然後還有這個電線和張開樣式的爪鈎。本款產品其實小零件還是比較多的啊，比如說這個小臂的武裝掛載呢，其實就用到了非常多的零件啊，整一個模型其實拼起來，因為零件比較小啊，還是有一些難度的。好了，本期視頻到這兒就差不多結束了。大家本口兄有什麼想說想問的，歡迎彈幕評論區留言。喜歡節目的話，歡迎關注。那我們下期見，拜拜。